今啊，这个金钟奖来公布着入围的名单咯。花市入围6个奖项，其中花市的综艺节目《超级同学会》主持人黄子佼甲朴学亮是来入围着综艺节目主持人奖。花市综艺节目《超级同学会》主持人黄子佼甲朴学亮双双入围金钟奖的综艺节目主持人奖。我们就今天开心就好。对，开心了。好，明天就忘了。希望这个真的传播景哈。先给好这样的又推到我身上。拢会讲一寡俏谈真趣味，不过并不是咧滚生笑。两个人的温书张小燕，冇得到终身成就奖。他就是电视圈的维基百科。问他什么？他不只是带他的子弟兵，他其实很多后辈进来都是小燕姐都能够帮，能够给机会。另外，花市戏剧嘛传来好消息，金选剧场的夏之剧入围4项，包括电视电影奖男主角蓝伟华、男配角蔡明秀，分别入围迷你剧集的男主角奖甲这男配角奖。若是编剧郑家化的，伊嘛有摕到迷你剧集的编剧奖。翻开的时候就看到自己名字啊，就很尴尬，不知道那种很奇怪的感觉。花市金选剧场孟川女主角杨静，伊嘛有入围迷你剧集的女主角奖，算算花市总共入围6个奖项。我相信，我们今年得奖的奖项会更多。有信心梦回最后的金钟大奖，花市团队嘛持续努力，制作更加优质的节目。